大家晚安，欢迎收看国民大会，我是虞美人。您收到通知了吗？您收到猎人头的通知了吗？最近呢，这个台湾的高阶人才一直频频的被挖角，为什么有这样一个现象？是科技业有一个什么样的逻辑要重新洗牌呢？这是我们要跟您好好讨论的。那么另外呢，你这个不能随便跳槽哦，因为只有竞业条款，甚至违反这个公司的最高机密，可能会被判刑，所以呢，这也是要告诉你的。首先我们邀请第一位是宪政兄，你好。大家好 ，OK， 还有我们的世聪，大家好，还有建新，林姐好，好，在我们商务舱的朋友是东海日本研究中心主任陈永峰陈老师，还有高阶猎人头的顾问 Sandy 邱彦玲小姐，那我首先要问一下宪政，苹果的神秘基地在台湾曝光了，对，那苹果的神秘基地在这边，没有任何的招牌，在龙潭的科学园区，在一个角落，它的旁边呢有另外一家公司，然后两边都是树林。整个把它包起来，它是为什么这么神秘啊？对，而且它不挂招牌哦，所以任何车人只要接近到它的厂区，都会受到严密的监控，因为它有美国的联邦调查局的官员帮它整个设计做监控。我在去年到新加坡，在乌节路经过那个美国大使馆的时候，新加坡的导游说。我跟大家讲，绝对不能拍照。你一拍照，我们的车子再往前走不到五百公尺，一定会被拦下来。啊，个气块买嘞？嘿，没人敢气，你拦下来多麻烦了呀。他就说，你不要看哦，这个美国大使馆哦，他这个是等于类似一个雷达，整个把我们这个它的四周哦，比如说一千公尺以内都监控起来。所以这跟苹果哎。总部在龙潭，这是一个因高科技的机密的研发中心吗？是，也。未来20年新世代产品的研发中心，哎，那不可能比国，可能台湾。哎，更台湾，因为伊可能吼，因为讲对台湾大家较袂注目啦。而且台湾有一个好处哦，台湾的一个电压、电力都还算蛮稳定。嗯，所以我们看，包括像过去 Google 也把它的一个整个储藏中心设在台湾嘛。嗯。但是你想想看，台湾其实在整个类似这种所谓的企业的间谍是非常的兴盛。嗯。咱当然就故为讲起鸟去搞布袋，内奸最难防。所以他，我想他里面搞不好都用他美国人，还是说用那个印度人，他不用台湾人。然后我外面连招牌也没有，那你只要人经过那边，你全部被监控。对苹果来讲啊，他现在看到的是未来的20年的一个新的世代。比如像现在 i8 他本来跟三星是有诉讼的，他不得不跟三星低头，因为 OLED 的那个面板要跟三星拿。好，那你就进来，但是。你只是过度而已，他也知道哦。你这个要别啊，我是给你利用你啊。因为未来的世代是一个叫做微的发光二极体的世代，所以他现在发明的是微发光二极体。那这个部分未来他认为应该有差不多1.3兆的一个市场这么大。那这么大，他在台湾做一个研发，所以你就知道台湾。它可能在全球的一个整个，不管高科技来讲，我们有举足轻重的一个地位。但是也因为台湾人这种所谓被挖角的一个风气太兴盛了，他紧张的要命。这个规格等于美国大使馆的规格。所以为了 OLED， 他现在不得跟三星低头，可是他研发更进步取代三星的，所以这个绝对要很机密就对了。对。可是我这样想对不对？我也觉得还蛮荣耀的选择在台湾哎。对啊对啊，至少对台湾来讲也是一种加分啦，就代表说我这样的高兴是有意义的吗？对，当然是有意义啊，因为他那个 MicroLED 的公司是台湾的公司哦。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他其实那个厂，我们看到龙潭附近的话，其实离竹科也很近，离台湾的供应链都很近啦。台湾的间谍到底有多严重？台湾间谍加接哦，你敢来看，咱上大间的台积电，半导体应该是台湾之光嘛，他目前来讲已经是台积电的总市值已经。在5.3兆左右的台积电，在2014年的时候，他发现那一年的一个法说会，张忠谋亲自承认跟大家道歉，竟然在16奈米被三星追过去，哇，一片哗然，整个外资对台积电的一个平等，从这个买进积极的买进变成中立，马上台积电股票就跌下来，他们马上内部检讨，发现原来要不要的是咱。台积电出去，2009年出去的这个叫做梁孟松。那梁孟松那时候因为台积电他要争那个第二这个二把手，那因为他没有争到，所以心里面就愤愤不平，结果就被三星用高价挖走。三星怎么挖呢？薪水随着你讲，另外他去在三星用我有经验条款，我比赛比三星，他就到三星大学去当教授。
然后开的是什么课程？半导体的课程。下面做的是三星六十几个副总。其实他在2003年的时候，台积电就跟中芯半导体张汝京就有一场战争。他有一次发现张汝京做出来的一个晶片跟台积电完全一样，那你一定是盗用我的技术，盗用三种技术。结果后来就在美国和解，用1.75亿的美金和解。所以台积电是承认他盗用嘛？他承认盗用嘛？哈、哦。那所以问一下世聪，黑龙贵企啊，哈，对，未来是28奈米嘛？可以用偷？这是最新的这个进度了，因为我们知道说这个前一阵子的话，这个台积电发现到说他们有一个徐姓的这个工程师要离职。那离职的话，事实上就台积电的这个过去的惯例，就是你要交出所有的公司的东西，而且你不能从公司带走任何机密的文件。但是台积电他们发现到说，哎、欸，这个徐姓工程师在离职之前，因为他不是这个先进，不是制程部门的这个工程师哦，但是他到制程部门那边，尤其是 copy 了很大量跟28奈米有相关的一些制程的资料，那想说，哎、欸，那你到底是想要干什么？那后来台积电就把这件事情报告了我们的这个有关当局，所以那时候马上这个徐姓这个工程师马上就被这个警方去约谈，而且马上就依照这个违反这个秘密的营业秘密法就被提起公诉。那为什么要这么快速呢？因为事实上台积电里面每一个东西都是台湾的机密。那为什么是这次盗走的是28奈米呢？28奈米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说他这次他为什么要盗走，他是受到一个上海华立维电子的这个要求，因为他准备要到华立维电子去任职。那华立维电子的话，他就说，那你来任职的话，你总是要带一些伴手礼过来嘛，所以他就准备带了28奈米制程的文件过去。这不是伴手礼了，对，是嫁妆。对，嫁妆没有你，如果你能够有这些条件的话，你一定可以谈到的 offer 是非常非常高。所以你看哈，各位，这真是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对，没错。那么他2011年进入台积电的，对，然后2016年呢就去上海华立维，就已经有人接触了，就是 Sandy 你们干的事情嘛，对不对啊？然后呢，接触之后呢，就谈好条件了，你不能空手来，对不对哈？所以呢，2017年他12月看完已经准备了，所以回来干嘛？提辞呈 ，OK 哈？那提了辞呈之后呢，到就开始异常列印资料。坦诚窃取28奈米的制程文件，对，没错。那现在就被提起公诉。对，事实上，他如果依照这个我们的商业秘密法的话，他其实罪责还蛮重，可能最高可以判到10年以上的这个徒刑。但是为什么大家还是前仆后继要过去？我们讲到中国大陆是无所不用其极，想要挖台积电的一些机密。那大家我们知道说，现在目前台积电最先进的制程是10奈米。那大家想说，那他为什么不偷最新的？为什么要偷28奈米？我跟大家讲，现在中国大陆晶圆代工最先进的制程就是只能做到28奈米，那他们目前在28奈米有一些些的这个困难跟这个没办法突破，所以他这时候急需要，如果台积电它有很多先进的东西嘛，那如果我得到这些资讯的话，我可能就可以大量的突破，而且对台积电来讲的话，28奈米目前大概占它整体营收的25%左右，所以对台积电来说，这个产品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产品，所以台积电要无所不用其极，就是要防止你把这些机密带过去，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你看哈，这个一定是给很大很大的一个 offer。对，没错。他是冒着犯法，他现在这是几年以下？10年啊，最高可以判到10年啊。最高是起码也要5年嘛。对，5年到10年。对不对？而且他有这个记录之后，以后他在工程界不要混了嘛。对啊，没错啊。嗯，对不对？好、啊，而且你有这样的一个记录之后，上海的华立维也不会再用你了呀。而且现在台积电已经警告了，台积电警告是说，华立维电子，如果你未来敢采用他的任何东西的话，我绝对会告你。嗯、那事实上，这个动作一下去的话，华立伟根本就不敢用他的东西，尤其台积电已经盯上你了嘛，所以应该是不太可能会用了。所以我回头来讲，问一下 Sandy， 这要给多大的 offer 才能够让他要冒这样的一个风险？其实3倍、10倍都有可能，真的是无所不用其极，甚至你全家过来，我都可以帮你安顿，都没有问题。这个是从很多不是只是半导体。其实早些年来，中国跟台湾科技业的翻转，大概就是在2010年这个时候。嗯，那2008年是金融海啸嘛。嗯，那2009年是股票分红费用化正式的启动。嗯，那时候其实台湾的科技业非常的低迷。那股票以前是可以分红嘛，对不对？那、嗯、后来这样子就很多被取消之后，其实那个政策我真的觉得是讨个派气嘛。因为你取消之后，真正好的很多的人才就留不住了。对，对不对？对，没错。所以其实一个翻转点就是2010年，2010年你就我们非常明显看到陆资崛起，大举进军台湾挖人，2010年非常明显，那正好那个时候台湾大
大家都不需要人嘛，都在 lay off 人嘛，嗯，所以啊，其实很多猎头大概在那大概就10年、11年、12年啊，大概赚入资就赚蛮饱的，嗯，可是其实现在啊，其实猎头也赚不到这些入资的钱了，因为他们挖人是什么？他们是挖人是像拉漏重一样，找一个 key man， 有分啦。IC Design House 跟晶圆代工是不一样的。嗯，那晶圆代工他们要找 key man， 所以最近在看到的是晶圆代工这一块。可是 IC Design House 从几年前就在挖啦。嗯，这根本都不是新闻，都是旧闻。其实只是最近正好他们需要的是晶圆代工的，像28奈米制程这块的，他们很需要突破他们的良率，所以他们开始挖这些 key man。嗯，可是像你看哦 ，Design House 我们看竹科。其实竹科现在有非常多的入资公司进驻在竹科，台元科技园区那边。对，因为他们当初 IC Design House 他们挖不动，为什么？因为要把你直接请到对岸去，大家有太多的考量。嗯，一个 IC Design House 的工程师，他在台湾年薪可以拿300万，很好过。可是我去到对岸，你们用中文讲 IC Design House， 因为我们也有一些长辈哈，某顶天啊屋啦，是是是，就是 IC 产品的设计公司啦，是是是是是，好 IC 设计公司啦，IC 设计，啊 ，IC 设计就是，啊，恁带看遐电的，我爱插电拢是啦，安尼啦，对，用电池啦，哈，拢是啦，哈，对，哇，这样解释清楚，对对对，一个是设计，一个是制造，制造，好，所以像光是设计这个部分啊。其实入资是直接从用外资的方式在台湾设公司挖角，可是因为制造没办法在台湾，制造一定得拉到对岸去，所以他就是他的可能用的是好几十倍的，可能跟之前的力气又完全不一样，因为要把你请到对岸去嘛。嗯，对，而且其实他可以用很多名目去避免，科技公司都有竞业条款。嗯，他甚至他们挖角是我帮你补，我帮你给赔偿金。因为会有赔偿金嘛，嗯，我给你赔偿金，然后后面的甚至有可能，我先帮你挂一个不同的，可能跟你原本公司的这些，就像说挂客座教授啊，对对对，他用这种名目帮你请过去，嗯，然后帮你安顿，可是实际上他是在里面帮你做他本来在台湾在做的事情，其实他可以规避，只是这些事情只是刚正好被爆出来而已，可是有很多是可以被规避掉的。那紫光到底放话放到多大的话？就你开得出条件，他们就给得起啊。对，就你开得出条件，他们是请国家之力在做这件事情，是很狠的挖。当然，他们你想到那个2020年啊，中国的半导体它会占全世界55%的需求量。嗯，可是他们现在台湾现在他们自己国内能够自给自足只有15%，所以你这等于说到2020年大概还有。这个40%要他是要跟别人买的，嗯哼，那跟别人买不如怎样？我自己做嘛，对啊，所以多少钱根本就不是他们，根本不是他们考量的问题，嗯，是我什么时候要做到？那我问你，这个挖过去用完就丢了吗？当然不一定，看你如果有继续利用的价值的话就继续用，如果没有的话就3年，至少签3年的合约。比如说你在台湾赚300万，那3倍900万，3年的话直接2700万在香港付钱，那你至少你。等于就是已经是3年2700万已经进入口袋了嘛？万一你3年之后把你丢掉，你也无所谓嘛？你回来台湾也可以过一辈子啊。台积电的这个梁孟松先生泄露奈米技术给三星，损失台积电损失超过314亿。对，其实三星的那个过去他的一个李建熙，三星挖他也用不了3亿吧？对啊，不用啊，哎呀。李建熙就讲啊，他说所有的東西，其实挖他用3亿挖他，三星也赚到了314亿，划算啊。李建熙说哈，从仿造到创造，最艰困的那一段是从零到一，所以我从零到一，我不要自己研发，我用挖的比较快，而且成本是固定的。Okay. 所以我们看那个华立威哈，嗯，华立威其实他的母公司叫做华虹集团，华虹集团是中国大陆的工业部跟上海市政府。组织的一个公司，那就是国家的公司嘛，嗯 okay、是909团队的，也是国家重点栽培的一个工程公司。当然，他就可以给你挖啊。这是2009年，现在到了2015年，继续去年也挖了5个工程师，偷75亿的生化加技术，人家才花800万。接下来我告吼燕桃，五个才花800万，这个做唔知行情，你知道？这个呀，这五鬼搬运了。一个哇厉害，你知道？而且武昌一家小公司，因为生化家是未来也是20年的一个产业，包括手机、包括卫星、包括5G 一定要用的一个必备的元件。那大陆没有这种东西，台湾是全世界第一名哦。
台湾全世界第一名，那要挖的话，它有分上游、中游、下游，它是分开挖。就是叶苏菲董水喜做的那个名字。你看看到，但是今天当初这个还有个小故事。就是、当初叶苏菲他曾经还去大陆的这个温家宝看到说他你有这个技术，高兴的要死。后来发现到叶苏菲也是骗他一场。不是开被霸板娘？对。结果卖的便宜了，但是伊偌厉害呢？伊即马你要伫文茂上班，我见你来我家挂顾问，我一个月给你八万的迄个人民币，一个月八万人民币，你敢若挂顾问了哦？一礼拜过来一届佚佗哦，来成都玩哦，你只是旅游哦，然后利用那两天，然后在公司里面，这样一个月可以拿八万哦。那最主要你回去帮我挖人，文茂下游你去挖上游，上游联影公司，联影公司是联电集团的，他把上游、中游、下游整个串起来，然后就是伊讲讲规关肉关安尼扭过尔，搭提我这八百万，结果很了了75亿，全部拢去了。是啦，我们这一集哈的感觉，我们的一个宗旨是说哈，反正也挡不住，你要把自己卖贵一点。对对对，无你马上被清班，真的。对，这真正唔知行情，真正。不要破坏行情，好不好？影响其他人的出路。这是华立维嘛，年薪是台湾的3倍，对不对？对对。那留人分红啊，这个制度没有之后就留不住人了哈。没有没有没有，其实刚刚其实 Sandy 有讲到说人家请全国之力，乌拉人这么打完了青霄哈，其实也开始有请洪荒之力，慢慢在那种，因为早期的话都是发股票嘛，可是我们自从要费用化之后，现在就开始不流行，就开始都发现金。以科技业来讲的话，它都是哈那个规矩啦，差不多那个range是在前一年的那个哈那个税后盈余哈，就是纯益之后，然后大概是15%到20%左右。所以说其实嘛是没办啦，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那几家公司。首先哈，台积电因为去年哈它的 EPS 达到12.89，所以说哈它创了21年新高。因为这台风呢，它其实哈光员工分哈，这不是这没有包括年终奖金三节什么，是另外的。就是我额外再给你这些钱，好，那这样子大家看不太出来是多少，对对，如果除以每一个员工来讲的话，差不多106万。哦，每一个，像美人姐这样讲，美人姐刚刚有讲到106万，你哪真正也当留到人才，真正是秀啦。那很多人就会怀疑说，哈，啊，你那个哈106万真的是看得到，真的吃得到吗？好，开始大家质疑，可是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前一阵子有一个员工出来说，他进去3年哦，他的那个评比的等级大概他领到80万。他说有呢，我还真的被我还真的有领到那80万，除了前5%后除了最低的那5%没有以外，其他大概那个 range 都差不多。可是他有说哈，这辈子班哈，台积电不是省油的灯，他就是分5次。让你慢慢领，就2月、5月、8月、11月，然后让你慢慢领，先领这一半，然后八月的时候再领另外的那一半。另外，我们来看那个大立光，大立光股王嘛，你看那股价到了多高？其实我要是他员工，我比较想要领到股票啦。可是哈，他员工分红他也是不含糊，就是说有百分之十八，大概平均起来，其实没有台积电的高，大概大概是90万左右。好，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来看面板双虎哈，友达其实之前经营的不怎么样，可是他也面临到危机，所以他只要一转亏为盈之后，像他去年的一个 EPS 大概0.8块，可是他也就很努力的说，赶快我要分红，而且他固定的就是说他直接员工、间接员工，他有不同的一个奖赏的一个制度。是说到这个，我就要说到一个反正，就是联发科。好，联发科的一个绩效不如去年。甚至如果他以他第二季的一个来看的话，有可能会降了80%，所以说他的那个整个分红大概就是被打个6折7折，听说他的人就被挖得非常的惨，所以说从这样的几个故事，大家就可以知道，就是说哈，你真的在台湾哈，尤其台流人真的这么穷哈，你真的留人，你真的就真的要拿出钱，而且员工其实也很现实啊，你的钱哈打折，那我对你的忠诚度我也打着我就走人了。问一下哈，日本人怎么对人才的这样子的一个，因为人才是一个是国家的实力嘛，对不对哈？他们的保护或者他们的限制是什么？
日本在地球上现在简直是地球的另外一个世界。比如说刚刚到目前为止听到的，不管是中国、台湾或者韩国，用了很大的力气在猎人头或挖角或偷资料、技术、偷技术。这件事情在日本，他们人事成本上最大的、最高的、最用力的，反而是去找好的刚刚毕业的新鲜人。也就是说，把什么都不会的人，但是一定是脑袋必须厉害的，把他抢来之后自己训练，让他们有原创的力量。如果我们需要一个日本的技术，我们从日本公司是挖不走人才的，挖不到的，因为他不转职嘛。也就是说，换工作 ，Sandy 也是吗？他不挖。没有，这个有很大一部分叫民族情结了，不容易的，不一定，这个是结果，这部分赔钱不做，那一部分赚钱马上去挖人或偷技术过来，这个在日本是不流行或做不到的，所以在这样的状况底下，日本的非常多的企业，当然不止东芝哈，所以这是大学毕业就进投信吧，到现在研究所毕业，东北大学的工学院毕业，1979年担任核电呐，对不对？1960年代到70年代，日本的核工系。工学院里面的核工系是日本所有的大学工学第一志愿。那2006年，你看他进来，79年进来到2006年，以收购了西屋电器，然后呢，这个出任的社长，那时候是最风光了。你说东芝在那个时候买了西屋电器的原子炉的技术，这在英国签约的，但是当然大部分的厂是在美国，技术在美国，由他去出任那一个，也是核电嘛。这个就是日本的系统，好好的待在公司里面，当公司扩大的时候，你会去站到那个，也就是说新的子公司的社长的位置。现在是因为那个公司在美国倒闭，在美国倒闭，所有的债务就变成东芝这个母体必须计算进来的财务的一部分。所以因为那一个大的亏损，所以整个东芝变得非常的弱。OK， 好，然后呢，他这个预估核电事业会亏损高达7125亿耶，等于快2000亿的这个台币耶。于是他请辞，对不对？对。所以他现在已经离开了。还是在公司里面当顾问。也就是说，不管对公司做了好事还是坏事，还是在这个公司里面。他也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我们还有最厉害一点，自己创业嘛。你已经学了那么多的东西，那么多的人脉，当然自己创业。日本人也不自己创业嘛。比如说留在本来的组织里面，才是日本人觉得人生最重要的事情。那东芝的这样的一个亏损，要算他头上吗？不是说，当然不是个人啊，也就是说。日本的公司、日本的组织在成功的时候，因为是大家做的决定，没有说啊是谁比较厉害。当然，相反的，失败的时候，没有人必须负责任，包括战争。我们又没有被猎人头猎，可我们如何增加自己的能力？哦，去我人一个月嘛做12万哦，这是安怎做到？待会回来告诉你。美国人也来挖角、哦、对，没错，事实上是这样子的。美国在关岛有一间大学，他要这个盖学校，那盖学校的时候需要工人，那需要工人的话，他就在台湾来这个征求这个水泥工，因为他听说台湾人的这个刻苦耐劳，那薪水又低，所以他就说以这个当地的价格还要低一点点，也就是说每一天薪水可以给你4000块台币。那4000块台币的话，像还包吃包住，包吃包住包飞机票，那假日上班的话还给你 double， 有6000块的水准。但是事实上呢，这个你说一个月最少可以赚到12万台币。但是仔细去问这个水泥工啊，他们现在也不愿意去。事实上，现在在台湾水泥工薪水一天也可以到3000多块，那跟那个关岛开4000，那没偌济嘛。现在水泥工是你要求他去，跟这个现在跟那种修水电都一样，你都要去求他去，他才有时间去啊。那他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那在台湾，可是我跟你讲哈，水泥工哈。也有那个良友呢，有好的，功夫好的，甲功夫歹的，你有看到迄功夫歹，迄饼抹甲敢那破烂的，安尼边安尼看，敢那破烂的边，是啊，迄流行，饼拢抹袂平，是啊，调理抹迄流行啦，无啦，迄流工啦。不过他的薪水还是很高，现在因为水泥工涨到了。他今天熬的好的，吼，那个厉害。现在有水泥工如果高档的话，也是有日薪也是有6000-7000块，在台湾哦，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美国开这种薪水出来，台湾的人还不见得愿意去啦。那我觉得现在真的是黑手的时代来临。我们可以看到这几天郭董不是这个意气风发，他就是个黑手出身嘛。那我们再讲到另外一个超级黑手哦，伊 OM 阿丘呢？
解释一下，解释一下。我们看到、企业做这么大，不用心狠手辣吗？是的、啊，一定是要。我说的是事实啊。真的认为有钱人一定做坏事吗？要快很准呐、啊。对呀、啊，不做坏事没有办法变成有钱人。没有坏事，就是说你在心狠手辣，这个决断要很杀、啊。快很准，不留情面啊！我们看到说，事实上这位同学，这是城市科大的这个机械系毕业生，叫陈子阳。那他到底多厉害呢？他现在是一个这个修车的这个黑手。那想要修车黑手，他薪水可以多少？抱歉哦，他年薪可能有百万以上。那为什么这么厉害呢？因为第一个，他在学校的时候啊，他那时候就跟这个很多公司有这种产学合作。那他在实习的时候呢，表现非常好，所以很多修车厂、很多大厂都有盯到他。那另外一方面来说，他觉得说，我不只要做台湾的生意，我想要往国外去发展。所以他当时他做了另外一件事，就是苦练英文。也就是说，除了我的这个学子本能之外，我在练一个语言的专才。所以他的语言能力非常好。那毕业之后呢，这个法拉利啦、Lamborghini 就说，哇，你这个修车技术好，然后你又会英文，那我就把你延揽来变成我的正式员工。那我们知道说，事实上，超跑的修车跟一般的修车是不太一样的。因为什么？因为超跑的话，我们知道超跑每一个零组件，你看一个轮框就好了，一个轮框的话，超跑要300,000。我们一般的轮框只能搬着刷，那如果做坏了好，再重新换一个就好。但是超跑的轮框如果做坏，一个要赔掉300,000，所以他们这种做工都要求的非常细。螺丝你要选的也要特别的紧，为什么？因为它超跑跑起来的时候，可能速度200-300公里以上，200-300公里，你出个差错，超跑主人要是出了什么意外，你公司都赔不起。所以他们要求的这种所谓的做工的精细度、零瑕疵或者准确度都要求非常非常高。那他因为他会英文嘛，所以他们把你延揽来之后呢，把你送到意大利去。到原厂去培训，他原厂培训你要学的所有的功夫一套回来之后再来台湾工作，那你知道回到台湾来说的时候，他们已经变成是超级黑手，他们对待这种所谓会技术的员工，他不是把你当成是 all chill， 他把你当成是工程师，你知道在他们工厂里面工作，他们是有冷气的。超跑开进去他们的维修房里面，那个维修房是有冷气，然后任何的东西都是任何的这个所谓修理都是要英文你才看得懂。所以你知道为什么他能够入行的话起薪就40,000，现在已经年薪100,000以上。就是你除了你要这个，除了你要有专精之外，你要多一个英文，然后你要又到超跑这种特殊的行业来做，那当然薪水就可以挑战百万。我告诉你，其实你知道吗？我们觉得很多台湾的小孩都被恐惧捆绑住了。恐惧，上帝创造人会恐惧，因为告诉你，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恐惧的一个背后一定是一个美好。你只要克服这个恐惧之后，有一个美好的东西在等着你。因为台湾的小孩都太害怕，就是说英文就很害怕。其实你只要懂你专业的英文就好了、对，其实你修车，你的英文本来能力就不错啦，韩都鲁。在日语，法拉利语，在领域哦。不是啦，啊，你用这个 handler 那个就很快了，对不起，来调试，就很快了、对不对？你只要懂你自己的专业的那个部分的英文就好了，哪有时候你去读莎士比亚，没啦，对不？哈，啊，那就是一通百通的嘛，那就是按那逻辑，所以你看按那出去是不是年薪百万啦？真的是行行出状元、是对不对？对啊，宪哥，一技之长啦、那不行，公公复杂的事情简单做，你就是专家、简单的事情用心做，你就是一个赢家。台湾如果说特殊技艺来讲哦，一年也当赚千几万呢。专当幸福桥会找的叫做引水人，基隆港、高雄港。那个大船要进来哦，你去把它接进来。那个引水人最多一年的高薪1,600,000，现在行情比较不好，因为现在我们那个高雄港已经没落了，还有800,000哦。另外，我有曾经去访问一个，就是一般我们泡面的试吃员，咱台湾的泡面哦市场很大，一年80亿哦。那你也是泡面工厂，我也是泡面工厂，那你怎么能够开发出跟我不一样的口味呢？那泡面的试吃员他一个礼拜要试吃30碗，每天要至少要吃5碗，它是一种叫做味觉的一个绝对味觉。我们像音乐有一个绝对音感，它是绝对味感。它吃完以后，这个里面有加什么东西？他要能够用他脑筋里面去把逆向工程，它里面可能有加什么，可能有加什么，可能有加什么，要讲出来。另外我在乡下的时候，有一种人也是赚了很多钱，叫做小鸡性别鉴定员啊，那你补给能不？啊，鸡仔仔抓出来，你就知道这只是公的还是母的。2秒钟鉴定一只六角，一点钟可以鉴定1000只，一个小时可以赚600，时薪600，
很厉害嘛，对不对？乡下多了，看的哥嘛，有钱赚。对啊，对啊，像日本哈，日本有一个叫什么，叫做地铁的推手，我们常常看到早上上班那个，那个也薪水也很高的。另外我们来看，像玻利维亚，地铁就是那门关门开，给人哎送你去，关起。哎，请咱滑倒啊，咱这个推给他滑倒，人家孔武有力啊。玻利维亚哈，他光是那个类似的交通指挥，因为他穿着斑马装，这也是完全不一样的。他也是特殊的一个行业。另外，英国有一个属天鹅大队，因为英国女王在过去来讲，她的一个桌上的珍馐就天鹅肉。那后来现在不吃了，现在保育，所以泰晤士河哦，所有的那个天鹅都是它的领主，就是英国女王，所以你要给她每年去给我算一算，看看那些天鹅的健康怎么样，还剩下几只。那印度有一个送便当大队，那我送过，我在民国1959年我在嘉义送过，送一个便当120块，比如说你是嘉义女中，然后我就到每天到你家里去，就10点半去拿便当。然后所有的便当收我如果能够送到100个的话，100个便当我就12000。那时候公务人员一个月薪水3000块。那我10点半收了以后，我也收到家中的，也有收到女中，收到蓝潭的，到处都收。收了以后，然后我们在11点半约在一个地方交换便当。所以你看那个就是在交换便当。是。就是说你然后交换以后，我就全部就。通通送一个地方，送家中，然后你交换以后，你就全部都送女中。这个哈，这是一个，这是一门学问哦。是，他们每天是几万个便当在交流的。哦，那印度是可能都不会错哦，几百万呢。太太家里做好就会来收缩，而且他就知道送到哪里哦。这个是一个专业。而且你不要看便当哦，便当长得都一样哦，一个那挂几袋白鸭鸟，挂几袋白鸭虾加鱼露中。哦啊，虞美人，安尼了哦，啊你那个每一工送来搞，送不搞你了，还有你后盖你唔免送啊。另外像南非鸵鸟哈，它会啄来啄去会受伤，然后你就保育员就禁止那啄鸟人来玩街的心里，爱去做公亲呐。不然你啄我就好了，你就禁止它。另外英国有一个乌鸦大队，我们知道英国伦敦塔，它里面是有英国的女王过去的皇宫嘛，他们认为乌鸦是一个吉祥物，所以就有人帮忙，就是英国女王去把那些乌鸦养好。在2年前听说乌鸦跑了2只，他们英国很紧张啊，英国经济可能要大崩坏了，英国可能会有事情了。后来还好，他们小王子出来，把整个英国经济又带上来。很奇怪哦，经济带上来，那个乌鸦又回来了。你说奇怪不奇怪？乌鸦的数量这个是代表不能减少，对，绝对不能减少。那你知道，其实还有很多人说泡面试吃，还有品油师。还有品酒师、品茶师，还有品香师。对对对对，所以那个这个是专业活，因为像这样的人，他平常的咖啡茶什么大家都不能喝，不能喝咖啡、抽烟呐、喝酒啊。而且你知道，全世界有那种研究味道的人，他们一年可以赚很多钱。对，而且他专门在研究人的那个感官 ，OK，嗅觉、视觉、味觉，为什么叫色香味？你知道吗？因为视觉会影响你的怎么嗅觉跟味觉。对，所以在意大利是这样子的，他最新鲜出炉的面包旁边一定摆蔬菜。对，因为看到新鲜出炉的面包，就觉得这个蔬菜很新鲜，会顺便买。OK， 好。然后意大利的女装店，你有没有觉得经常真的？各位先生，不要怪你太太。因为这商人实在太可怕了，他们会喷一种让人家失心疯的香味。OK 哈，对，从植物精油里面去研发各种调的香味，在那边你就会放松。是啊，然后你就会消除那种低人一等的羞耻感。OK 哈，对对对。于是呢，在购物上面呢，你就真的卡就给他拿出来了。他回来跟你说：“老公，我真的不知道我今天怎么了。”他是说真的，他不是骗你的。对，因为人家有专业的研究，什么香味会让人家。忘记要克制自己。现在不是越来越多服饰店都会喷很多香水，会啊，吸引进来。对，你一进去就想到老公的坏，然后就尽量给他刷。真的，真的，这个要注意，真的不要怪女人哎啊。是，其实刚刚美人姐有讲到，就是说哈，只要专长哈，你就可以创造财富。我们常常想说很会赚钱的人，叫做说哦，你赚钱跟他跟那淋水原来叫干单。我真的要讲一个，真的是哦，他喝水赚钱，淋水赚钱，喝水喝到400万年薪，就是20万加币，因为他在加拿大。这是一个，你看这一个美女哦，她不是我们台湾人，她是大陆人哈，是一个广西的一个姑娘，1985年次的。然后因为从小他们家就移民到那个加拿大去。其实加拿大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文化，就是说加拿大
无水不成席。简单的话呢，底宴席哈，台湾的宴席或者怎么样都会酒，可是加拿大非常的爱喝水，而且他们不喝纯净水，他们喜欢喝非常贵的矿泉水，所以他们对于水的那个需求是很高，人家就靠这样子赚钱。他是怎么崛起？他说有一次哈，在2007年的时候，他去逛卖场，啊，那个卖场都有一个青兄哈，他开始在要推销他们的水，他就告诉那边逛卖场的人说：“来来，大家来做一个比赛啊，我桌上有六种水哈，如果你们可以辨别出六种都是。”我喝起来，说实在我连白醋跟白开水都不一定分得清楚，人家那种什么纯净水啦、矿泉水啦、山泉水，他六种水，他就说，大家来比赛，你可以分出哪一种是哪种水。这个姑娘一下子就答对了，她答对了之后，她就开始觉得说，我好像有这个天分。那果不其然，她就觉得说这个东西我可以拿去赚钱。后来呢，在加拿大有一家那个矿泉水公司还蛮有名，叫 Boss， 叫福斯，叫芙蓉的福。那个 Boss 就开始要招考品水师这样的一个培训。好，可是这个没效哦，一万的一个加币，也就是大概25万的一个台币，他就去报名了。好，让他去报名了之后，你知道那个训练哈有多么的难？就像刚刚美人姐有讲的嘛，你看她这么漂亮，咖啡香水都不可以，不能喷香水，你不能吃咖喱，然后你平常哈，你平常都要戴着口罩，因为你不能被空气污染。我心里想说，他是不是连平常造口液都不行？否则的话哈，可能也品不出来。好，除了这样以外，一般我们那个水哈，你知道我会觉得水不是都一样，它有分0到6级。零就是说你大概光闻就可以闻出不同，六的话是说你真的要品尝品得出来。一般我们大概正常人可以3到4级，他可以品到6级。结果有一次他到他朋友家，居然他已经灵敏到可以喝他朋友家的水，说零到五人各界哈，因为他喝出来说里面的那个钙含量很高。对，就非常的厉害。那最后他一炮而红，是因为这品水师其实也很辛苦，他也要到荒山野外去哈，去看那个纯净的那些水，去品尝说，我要去开发那个水源。就他有一次在洛基山脉就开发有一种水源，就非常的不错，回来写个报告，结果果然大卖。于是呢，他的年薪就变成了400多万了。嗯，对。OK， 其实你知道吗？我们所有的感觉里面啊。视觉会骗人，是哦，你经常被你的视觉骗了，看起来这没人敢回答，对，但是手机美图秀啊，美图啊，对，啊，看起来想跟他约会，看到本人想要把他打到残废。不是，我告诉你，生活当中有很多空白的部分是值得你去开发，那就是你可以创新的一个地方，对不对？所以不要认为所有的职业都被人家占满了，没有，永远有空白地方，是真的要去体会。我们待会从日本来告诉你，很多特殊行业可以赚钱。陈老师，日本有什么特殊的职业可以年薪破百万？非常多，画面上看到的都是，因为日本人来到台湾都觉得我们非常业余，业余还可以赚到钱。比如说日本人一进入社会之后，非常注重专业 ，professional， 所以非常多的东西会一直往里面去钻。去年最厉害的连续剧叫做月薪娇妻，所以娇妻也是一种职业，要做到那个样子，所以也有专门听客户抱怨的专员，每10分钟1000日币，所以价钱不是特别的因素。1000日币是他的收入吗？十分钟跟雇用他的公司收取大概300块台币，有10分钟就收300块，高还是低那是另外一回事。也就是说，连听抱怨都是一种专业的意思，又不是随便的人可以当客服人员的意思。所以非常多的领域都是这样，也有专门去养培养蚂蚁的后。这个也就是说养昆虫也变成一种专业，是。可是我们当然我们这边有很多甲虫卖的非常贵，蚂蚁卖的非常贵的也有。另外刚刚也
也提到了一点点，刚刚是喝水，这边是闻臭味，另外当然闻香味也是一模一样的。比如说鼻子嗅觉，非常发达，或者那个经过训练。各位大概还记得日本有那种非常会吃的大胃王叫小林尊，你知道我们在训练的是身体的外部，他说我是在训练我的内脏，才有办法得第一名，所以连这个也是专业，所以各式各样的，连广告审查，因为这个都有诉讼问题，比如说广告上，比如说夸张，比如说用语不当，所以也有非常专业的人来看，对整个的法令要很清楚，没有错，没有错。还有至少一定要听得懂乐谱或对古典音乐非常的熟，翻乐谱都有钱赚的，这个超贵的，我们这边一定用业余的自己的朋友同学来帮忙翻。我演奏的时候你翻，你演奏的时候我翻，那大家互相帮忙。我们是用朋友的，他们是用专业的。专业。不过现在当然也都开发出远隔操作，当然更方便。不过有这样的职业。是。另外后面这个切断所有的东西的，这个啊、跟同业进行竞争，你的内容到底是什么？为了知道产品的内部的秘密，把所有的东西都可以切断。为了看到里面，或者是有没有作弊？ Okay. 为什么你的东西那么厉害？为什么卖得出去？这个也变成专业，而且都会开发出新的道具、工具等等。所以日本人来到台湾，马上第一句话，我林奈，林奈像你业余，林奈青菜，阿内亚也在探集，比如说刚才说的水泥工，欧北部啊，买在那集，日本人对于这一点非常的在意。我觉得台湾可能需要这个啊，为什么？因为我以前有拍过广告，经常要重新录音。对，然后你就发现有些广告呢，什么话可以讲，什么话不能讲，那个嘴型跟那个配的声音呢，是嘴型是对不上的。但就是因为广告用词，而且不是违反法令，是你的对手会来检举你。AI 是什么 ？AI 就人工智慧了。啊，不然我能弄没呢哈。未来其实未来20年 AI 这个部分来讲，是现在全球，尤其是一些像欧美这种大的国家哦，他们认为他们的优势会比台湾来的强。那台湾现在目前的政府已经开始在注重这个部分。那我们知道，在有一个叫创新工厂的李开复先生，他特别推荐就这一家佩星。那佩星这一家的这个游子汉先生呢，他是哈佛毕业。哈佛毕业以后，他本来对电脑来讲他是外行，后来他就自己就去研究，然后切入到这个人工智慧这个部分。本来哈佛毕业以后想要在那边当老师，但是他毅然决然的就放弃以后回来台湾，就找两三个朋友，就150万就开始创业了。开始创什么业呢？就做一些游戏软体，游戏软体处理，然后找不到客户了，连续发展一个、两个、三个，三个游戏软体连卖一个都卖不掉。有一天，游戏软体的老板说，你不是对人工智慧遐厉害，你卖什么游戏软体？干脆啦，阮公司迄广告行销吼，你敢用人工智慧的那个整个因素加进来帮我们弄？突然他顿悟了。他顿悟以后想说，对呀、我干嘛去弄一个我不是很在行的，我自己在行的反而不做，所以他就回来到他的老本行，就人工智慧这个部分，竟然三轮的募资可以拿到，哇，惊死人，那个5000万的美金呢，5000万的15亿啊，你到呢做不开啊，所以他目前来讲，在全世界已经有500个客户，而且在全球100个国家里面，他们认为把100个国家里面，那很多企业里面，在人工智慧里面，它被遴选为百大。那这个时候对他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加分呢、那目前来讲，全世界所有的一个大企业，包括eBay认为说未来那付款哈这个部分有很多会用人工智慧。比如说你现在到那个一些外商银行去开户，它是没有存折的。那没有存折，你现在在家里都可以做进进出出嘛。那你除了你密码以外，一定要有一个 double check。万一你的密码人家刀子拿着怎么办？声纹，你打电话去，然后我跟你讲，如果刀子架在我脖子上，我真的会被冤枉杀。为什么？因为我真的忘记我的密码，然后他一定以为你就不讲，对不对？我真的忘记密码，我还坐在柜台哭，你知道吗？我真的不记得。我来打。然后你的声纹，他就可以 double check， 是真的你的声纹，不是你的。甚至你如果说有那个孪生姐妹，声纹也不一样哦。你不要以为这个双胞胎声纹。他如果刀子架我脖子，他真的把我杀，他真的是冤枉杀，真的，真的。我一定是命比较值钱嘛，我怎么会在乎那个钱？我是真的忘记。对， okay? 那以后的 AR、VR， 还有像以后的那个像无人车等等，几乎都是会用到人工智慧。那 Sandy 还有什么新的东西？成长骇客是什么？成长骇客应该说是这几年在国外开始讲 growth hacker， 大家可能听过骇客，对不对？对。然后常常台湾这几年就会办一些 hackathon， 可是接下来呢，就是一个数据时代，
骇客不是就是会把我们搞乱的吗？没有啦，骇客其实就是解决问题的人。好，我们把它简单来讲说啊，我们可能透过程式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解决吗？不是去偷人家资料吗？没有没有没有，那这样的话，那每年的那个骇客年会不就是犯罪大会了吗？好，当然不是。那成长骇客其实是这几年非常大家开始在重视，因为数据大家开始重视 big data， big data 就是跟 AI 是绝对相关。你没有 data， 你不会有 AI。那 growth hacker 他在干嘛？他要想办法收集各个领域的数据。那他们就不能单单只是工程师，他们可能还要有懂行销、懂消费者行为，他要知道人类行为，所以他必须要有跨领域这样子的一个 know how。所以现在很多hackathon他办的是，我找文组的人也来学写程式，不同领域的人都来写程式，然后大家来培育一个成长骇客。那这个成长骇客来做的是，他可以到各个领域去帮助这些企业有机会直接走到数据化 AI 化，其实这都是一个进化，只是大家很难去想象到底这个东西跟 AI 什么关系，非常有关系。对，所以这所有的都可以分析，对不对？其实都可以，可是台湾比较弱的是 to C， 就是对消费者这一块，因为台湾很会制造代工，对，资料库全部都在所谓的企业里面，对，那消费者这一块比较少，对，所以就很需要很多的这个所谓的 growth hacker 去收集。好，这个所有的消费者行为，消费者他们想要什么东西，那在饮料公司也好，数据公司也好，电脑公司也好，家具公司也好，他们要怎么样去开发他们的商品？对。好，我们待会要告诉你，就是说在美国实习生的薪水也很高，也就是说实习生这个通常都是最低薪的，其实没有，这个逻辑是不一样的，待会来告诉你。实习生有多少薪水？哦，对，没错，我们看到说，事实上在以台湾来说，台湾的实习生普遍薪水都不高。但是如果我们仔细去看美国这个暑期实习生的这个薪水的中位数的排行榜，你看第一名脸书，他一个月可以到$8,000，$8,000你如果换算成台币的话，是新台币24万。那微软7,000，艾克森美孚6,500，那还有 Salesforce， 你看6,450，亚马逊啊，苹果，你看动不动就是6,000以上 ，Google 也有大概$6,000左右。那是奈摩虾白宫，白宫白宫实习生嘛是救命啊，那个工作太累，他是有名啦，但是要做一些额外的服务啦，那不一样的一些实习生。那你想说，脸书这么高的薪水的话，那我单亏就去脸书当这个实习生好了。事实上，你要进去这些实习生不是这么容易。事实上，譬如说以脸书来说好了，他要征暑期实习生的时候，他都会之前啊前几个月他会办一个叫做脸书大学 ，Facebook 大学。Facebook 大学的话，他就是把很多年轻人，你有意愿来这边当实习生的，他就先筛选过一遍。那筛选过一遍的时候，他要观察你。譬如说，你要去脸书这个当实习生的时候，第一个你一定要成绩好。譬如说你是相关科系，譬如说如果我要的是你要大数据的分析的，那你可能要有这些相关的经验。再来就是说，他希望说你最好具备有2种到3种语言以上。因为脸书这种公司的话，它可能是一个很多国家的人才来，所以他不希望说你只懂一种语言，你至少懂2种到3种。再来说，他会审查你在学校的表现，譬如说你是什么学校的这个社团的这个社长啦，或者说你在学校很活跃，他就会欢迎这种人到这个地方。所以你知道变成是脸书的这个所谓实习生之后，你进去了，你不要以为他们实习生是做那种什么印什么文件倒茶水，不是。你第一开始的时候，的确一开始你可能前几天对公司不熟悉，你可能是做这些东西，但是等到你熟悉的时候，你要做跟正职一模一样的工作。哦，比如说脸书，他们说，我们现在有一个问题要解决，你实习生你也进来，他甚至就直接分配给你，这个工作就给你做，你就把我做好就对了。他们是以正常工作人员的态度要求你，所以你进去之后，你可以享有跟员工一样的福利，休假。你也可以24小时，这个在这个地方什么游泳池什么让你用，租屋也给你补助，什么都一模一样，而且他们还会最后你要离职，你要走实习结束了。